那个整个过程是，我觉得是就是看到一个老师其实是让我学到，就是说怎么样做一个老师。那就刚讲这个颜色有点怪，请大家多包涵一下。那在整个就是今天就是要跟大家分享的这个过程里面，其实我大概准备了100多张的那个，希望2个小时能够把它跟大家分享完。当然要讲护生画集是谁做的，为什么做，什么时候做，如何做，然后还有就是它的就是重要性重要性是什么？这是今天就是我要在这边跟大家分享的主要的那个重点。好，那就是护生画集是谁做的？那其实一般来讲是说是就是丰子恺和弘一大师，是丰子恺画，但是弘一大师题字。这个这样讲其实是也没错，但是其实只有前2册是他们2个合作，因为后面4册其实画的是丰子恺，可是那个就是题字就不是弘一大师，因为那时候弘一大师已经圆寂了，因为他到1942年的时候圆寂，所以那个我们还会看到说后面是就是谁去就是题那些字。好，那我们先介绍这2位就是李叔同。李叔同就是弘一大师，那个他其实就是出生在晚清1880年，然后出生在天津，就是非常富裕的一个家庭，然后从小受到非常好的一个教育，精通诗词、篆刻和书法他因为这个时候其实大家知道，就是1842年就是鸦片战争嘛然后1895年，也就是他15岁的时候，那个就是甲午战争然后那个1895然后那个1905年日俄战争，所以其实他是就是成长在一个晚清动乱的一个时代，然后他那时候是支持就是变法的可是他因为就是后来康梁变法以后失败以后，他其实就跟带着他的母亲是那个第5个小老婆所以那个他跟他妈妈的感情很好，然后但是那个李叔同他到5岁的时候，他母亲就去世了然后那个后来就是失败以后，康梁变法失败，他就带着他妈妈就是避居上海，因为他哥哥很谅解，就同父异母的哥哥很谅解，然后他加入了那个就是在上海的城南文社，就是在那边的一些文人的社团非常非常的活跃，大家会看到。那1905年他母亲去世，然后那一年其实也是中国近代史很重要的一个关键就是1905年的时候。科举制度废除掉，那废除掉，事实上是中国传统文人他就是进阶做官的这个管道几乎都没有，所以那在中国的那个就是历史上是一个很关键的一年。那一年李叔同他就到日本去，然后就是考进了东京美术学校西洋画科。这其实李叔同不是第一个考上这个大家不要看到，这都被吃掉了他就考入了东京美术学校西洋画科。那个我刚刚讲，他不是第一个考进去，可是他是第一个毕业的也就是说那个时候能够毕业的人其实不多，他是第一个拿到就是东京美术学校西洋画科的。那东京美术西洋画科有什么重要因为其实日本在明治维新之后，他们其实就是西化嘛然后他们那个就是东京美术学校刚开始其实只有日本画科，后来就是黑田清辉，等一下我们会讲到黑田清辉，他从法国留学回来以后，他其实就把西洋绘画就是也是带到教育系统里面那当时那个就是东京美术学校是东亚那个其实是第一个，就是也是最完整第一手的，就是学习西洋绘画的一个艺高学校。那李叔同他当时就考进去，然后那他在日本的时候就是也非常的活跃然后曾经跟欧阳予倩办了那个春柳剧社，然后这个是新剧就是话剧，我们一般讲话剧，然后那个就是还演茶花女，然后办那个音乐小杂志这样子然后这个是他1911年回国然后刚开始回国的时候是在天津，到那个也是就是在很多学校授课。
然后1912年的时候，那时候就他上海的一些朋友就是邀他赶快到上海来，然后那一年他就到上海参与编辑《太平洋画报》，然后那个和美国组织文美会，但是那个就是他4月的时候参与《太平洋画报》，那太平洋画报后来就是整个因为经营不是很好。其实那时候办报是一个风气哈，因为印刷术西方机械印刷的传进来，然后就是办报变成是当时传播性质很重要的一个媒介，所以那个就是李叔同他当时也跟他朋友参与这样子的一个就是活动，这我们等一下后面都还会再讲细节。好，那后来因为就是经营不善，他在1912年的秋天就到浙江2级师范学校。就是后来改成浙江省立第一师范学校，就是今天的浙江大学，然后教美术跟教音乐。那在那边教了6年，然后在7月的时候，就是在杭州鲁宝寺，那个就是丁瑞寺出家。那1942年的时候圆寂，就是大概李叔同这是他在上海的时候，就是你可以看到这还是晚清，他还没有把辫子剪掉的时候，他是非常活跃在就是传统文人圈。他当时最有名的就是天涯舞友，那个他跟许幻远还有那个张小楼、蔡小香这些，在上海，他们其实当然常常有雅集，然后就会就是彼此切磋他们的一个诗意哈。那这是也是就是你可以看到，我刚刚讲他其实在诗词还有就是戏剧传统戏剧上面，他都非常的活跃，他自己也会就是粉墨登场这样。那这是1905年。1905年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就是截然不同他穿起了西装，然后把辫子剪掉。这是1905年他到东京去去学画。其实，在他自己的就是有一些就是留下来的文章里面他其实就有讲到说，其实他那时候就是刚到这个东京去学习这个新的一个文化，其实冲击非常的大，因为和他在就是中国所学的那个传统。古典那个诗词文学还有甚至绘画是截然不同。这是他在就是我们刚刚讲到春柳社演出的那个就是茶花女。他在日本那时候他有很多的笔名那所以就是有时候你会看到那个他母亲刚去世，他叫李哀然后所以他那个名字就是其实就是有好几个那。这是他当时在日本演出茶花女的那个剧照非常的妩媚。那这一件作品是后面跟我们要讲的编绘有比较直接的关系这是一本音乐小杂志然后这是李叔同，他那时候就是到了东京以后，我刚刚讲其实出版那个就是印刷出版，其实在明治时代是非常流行的，就是说风行的然后。那当然，其实李叔同他们这些留学生到了日本，他们也受这样影响。那李叔同他到了日本以后，其实我先跟你们看这一件，这是李叔同他编的音乐小杂志，其实很大的内容都有受到这个音乐杂志他编绘的影响，也就是说他是有参考。那这一件就是说音乐小杂志，你可以看到就上面你看这个题字就是音乐小杂志，第一个。它当然横书，可是它是从右到左。我们今天是从左到右但是那时候其实还是从右到左。然后它用的是那个魏碑的那个书体那你看就是说它在这个折枝花卉上面，它画的就是传统的中国那个花卉的画法墨补的画法。然后它这个是那个罂粟花。它其实是有含义的。它用罂粟花，其实就是要讲说，就是当时因为中国当时就是吸鸦片然后积弱不振，然后他又用那个马赛曲所以它其实是你可以看到它是精心设计。他希望透过这样子就是说，其实那个他希望透过这样子一个封面设计，然后去告诉就是中国的人，因为他虽然是在东京编绘，然后东京那个就是出版，可是他真的是在那个就是中国发行。他很希望透过这样子的，就是比如说法国马赛曲，然后罂粟花这样子的内容去告诉中国人民该崛起那这样子透过封面设计来传播一些新的那个理念，
这样子的那个就是手法，其实也是他在日本东京美术学校那个学习的时候所学到的哈。那我们等一下会看到他的那个师承啊，所以你可以看到说这一件作品，从这个就是音乐小杂志可以看到，他这个时候就是他在东京就非常活跃，然后不仅参与戏剧然后也是就是说想要办一些杂志。他家非常有钱所以他当时其实是就是独资就是自己出钱去办。他甚至是有带着那个就是佣人去那个就是日本读书的。那当时后来因为这个时候就是就是因为清朝末年了嘛，已经1912年那个中华民国成立，所以当时其实清政府是就是有给日本一些压力，当然就是要取缔那些他们在日本办报或者是一些搞革命运动的所以这一个就是小杂志只办了1期就没有再办了可是它就是事实上是就是李叔同在艺术活动上面很重要的一个那个就是一个贡献然后好，那我要讲说就师承的部分就是说因为我刚刚讲其实像用封面设计来传播一些艺术理念，这个其实是在日本他在日本学习的时候所受到的影响。那其实在中国传统文人画事实上可能都不会去接触这种认为是雕虫小技可是李叔同他在东京美术学校学习的时候，他就发现其实说，因为你看我在那边给大家看到的这个作品藤岛武二还有钱景忠，他们都是日本在明治时期非常重要的，就是那个日本画或者西洋画的老师那钱景忠他其实在明治初期是我们台北市立美术馆有收他一张油画那他早期其实是那个明治画会很重要的那个就是中间分子。那藤岛武二是东京美术学校的老师那你可以看到说这2件，我在那边给大家看，就是说他们其实当时会参与一些就是杂志或者书籍的插画或者封面设计。因为你看我要强调就是他们其实在当时已经是东京美术学校很重要的老师了就是那个等于是说我们今天讲的 A 咖，可是他 A 咖他还是他会用这些就是所谓的商业美术然后商业设计，然后来就是做一些传播。可是这在中国其实一直就是古代其实就是应该其实讲，即使是今天很多的画家，他们还觉得这个是属于比较不入流的那这其实是我觉得中日2个美术界很大的不一样因为藤岛武二也在就是台湾那时候美展就是日治时期的时候来当过评审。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李叔同就是在这样子的一个学校环境学习，所以他会觉得说，透过封面设计，透过插画来传播一些那个就是艺术理念或者新知，就是很先进的一个办法那这是另外一个例子桥口武业，他也是东京美术学校西洋画科毕业的。他也曾经为就是日本非常有名的文学家夏目漱石他的那个《我是猫》做过封面和插图和刚我们看藤岛武二，他们还有钱景忠都是。那这一件作品是桥口武业非常有名的一件海报，这个是海报那所以它也是属于商业设计。那这一件作品其实是那时候就是3月5福店就是今天我们星光百货嘛他那时候就是因为他们这个时候其实海报设计并不多他们那时候其实都是手工绘画的然后那个他们1年可能才就是2张海报，因为那个时候其实印刷也不是像现在这么普遍。然后你可以看到说他当时投奖奖金1000元所以那个是非常高就是说等于是说这个就是这五福店他们非常重视这张海报那个就是它的价值，然后也愿意用高价来买这样子的作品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桥口武业在当时也是非常有名的洋画家了，他也一样来从事就是商业设计。所以这你可以看到说就是李叔同他当时这是1911年他毕业的那一年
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就是日本当时的美术界，是非常的就是先进的。那这就是我们刚刚讲的那个黑田清辉，他是留法，然后那个他后来他后来回到就是日本以后，就在东京美术学校创立西洋画科，然后那个李叔同他进东京美术学校的时候，那个黑田清辉应该就是当时的系主任。那现在学界的看法是不一样，就是说我们没有确切的那个资料可以证明说，就是李叔同曾经直接上过黑田清辉的课，但是毋庸置疑的，他当时就是在那边做系主任，所以他应该是就是因为当时那个黑田清辉是被称为日本的洋画之父，所以你知道他的地位非常的高，所以可以知道说，其实李叔同他在日本学习的时候，就是一定就是间接有受到那个黑田清辉的那个影响，那个这一件作品就是李叔同在那个就是日本的时候，然后就是我们现在所可以看到的，你可以看到都是黑白的那个就是当时的印刷品。那当然当这个时候的印刷技术没有现在这么的好，然后大部分也都是黑白其实很多作品民国其实要研究民国时期的中国绘画，不管是油画或者是水墨画，其实都不是很容易，因为这个时候有很多的作品都被毁掉了，因为中国的战乱就是除了中日战争，然后还有就是其实最大的是文化大革命。文化大革命时期是很多中国画家自己亲手毁掉自己的作品，因为就是他被斗。那李叔同这个是他那时候参与那个就是白马画会，白马画会是黑田清辉他们当时在东京美术学校所组的一个画会，然后所那个就是创作的一件作品。那这一件你可以看到，就是很明显是受到黑田清辉当时带到那个日本那个画坛新的一个就是风格就是外光派，就是我们讲的印象派虽然它是黑白，但是你可以看到那个笔触光影是很明显是就是印象派的那个技法那这一件是李叔同的自画像，其实这件作品就是被发掘没有多久，大概就10年而已因为东京美术学校他们那个就是毕业西洋画科毕业一定他们毕业制作是油画，就是是自画像其实我们2000年的时候，在台北市立美术馆有办一个东亚油画的诞生那时候就展出很多那个就是东京美术学校毕业学生的自画像，因为东京美术学校当时不止影响了中国，影响台湾，影响朝鲜，所以它是那个近代可以说是东亚那个就是美术很重要的一个重镇。那从这一件作品我们可以看到说，就是这是李叔同他那时候毕业的时候在那个就是他们西洋画科所做的作品。那这是明显的是看到说是受到新印象派的影响，这是秀拉的那个点描法。这是他的毕业照你可以看到跟他刚刚去那个日本或在上海的时候截然不同那其实我刚刚讲说他其实他在那个就是东京学习的时候，他其实受到的冲击很大，因为在他自己的文章里面他就有讲到，他说他刚到东京的时候就是要学炭笔就是那个木炭画然后他说他从来都没有画过木工，也没有画过油画，所以他不知道如何下手。像那时候他们要画石膏像，他根本不知道怎么下手。然后那个就是他觉得最接近的其实就是水彩画，因为水彩画可能跟中国的水墨画比较接近但是在他自己的文章里面，就是说他感受到那种就是文化冲击然后那个因为他是第一代中国的那个就是留学生，直接去面对这些完全新的东西所以他那个就是在他的那个自己留下来的文字里面，他就非常深刻的把他当时所受到的那种就是文化冲击给写下来。
那1911年那个李叔同毕业以后，他回到中国，其实是先在天津任教。后来我刚前面讲嘛，他就是后来受到朋友的邀约，就是回到上海。那在城东女学，然后就是说他也是非常活跃。然后最重要就是我们这边要讲的就是《太平洋报》啊，这个《太平洋报》的编辑。那个就是1912年的时候，就是到浙江省立第一师范学校出家。那我们现在讲那个《太平洋报》的部分哈，这个其实这个我跟你们讲，这个是那时候我在做博士论文的时候，好，然后飞回台湾到那个中央研究院，然后在那边每天早上跟人家在那边排那个围卷那个机器，然后因为一张一张的卷，然后把它印出来，因为这些其实大概原件只有在北图啊，就是北京的那个总图，好。那你可以看到，这就是当时那个李叔同所参与的那个《太平洋报》一样报头，报头，还有你可以看到这些就是那个设计，这都是李叔同的字，然后因为等一下我们会讲到李叔同他书法的部分，然后还有一些你可以看到就是一些插画，小说的一些插画，那这都是他当时其实极力的想要传到就是中国，然后希望透过报纸。然后那个就是传给大众的。这里看就是报头嘛，我们刚刚讲其实就是北魏，那个就是这个书风，然后这是他其实新句，然后插图，然后他也写一些就是短文，介绍西洋画法，所以你可以看到机械印刷的传入，然后传统跟现代的结合，还有一些就是美术史和美术的那个传播，他都想要透过这样子的。这在当时都是非常新的，其实当时报纸不是那么的普遍，不像我们现在是这么的普遍。他甚至有做一些广告，不吸卷烟，你可以看到他当时就在提倡不要吸烟，然后所以他其实还有其他的广告啦，因为世界关注他甚至还有预告，就是说那个就是要卖，甚至是说。要卖谁的作品、书法作品什么，其实都有在上面做相关的广告。那这一件也是我觉得跟今天我们讲的设计基本上比较相关的这是也是有刊登在《太平洋画报》上面然后上面有写那个纯无事之面相种种，纯无事之面相种种，然后。它下面有写就是说这张那个应该这张画本来应该是明信片啦然后在己酉夏天的时候，就是1919年的时候然后纯无事就是他从日本暂时回到那个就是四川去，李希双嘛就是李叔同，然后从日本东京寄给他的我给你们猜一个字，你们就是这个纯无事的种种面相，这是从一个字变来的，请问是什么字？真，好厉害，一下子就猜到了。但是，有礼物的，对啊，他叫曾存武，他姓曾，对，有礼物。我问你，你要美国的，还是日本的，还是英国的？英国的。真的这个因为我去出国开会啊什么的我只要去美术馆，我就会收集他的签名，然后学生只要答对，我就会收签名。对啊。然后其实我收签名，我收学生，我在这里是直接就拿那个国外的，我在学校我是把它放在一个袋子，然后让学生去摸，然后里面也有放国内的，然后也有放南艺大的，他们每次摸到南艺大的都绿。对啊。他们摸到国外的，他们就很高兴，对啊。再摸到故宫，他们也觉得好失望。这就是曾存武。然后你可以看到，所以他其实是你可以看到，就是他是其实也是近代就是广告设计的先驱。他把那个曾，就是我们姓那个曾国藩那个曾，他就把它画成就是一个图案。所以你可以看到，它其实很多，因为这个时候，刚刚要讲，这个时候还没有所谓的设计系出来，所以很多这种所谓的设计，其实也就是美术系的，就是像西洋画科这样子的人在这个做，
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就是其实李叔同他在近代中国美术上面，他做很多的事情，啊，那就是说在过去其实，因为当然他后来被注重的地位，一般都是在他出家以后弘一大师的地位，可是那个他事实上在近代中国美术上面的那个贡献是很大的。他后来不到那个浙一师去教书嘛，哈，那这个是他在浙一师那时候教书拍的照片。那个因为关于中国近代中国用那个人体模特儿，一般都是在讲刘海粟，哈，然后也都很少去谈李叔同。当然，因为这张照片是在1914年的时候，他用的是男生的模特儿，哈，然后那个当然这在当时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创举，是很前卫的。那为什么一直都讲，就是说美术史上常提到刘海粟，因为刘海粟用女生，好，然后再加上刘海粟，他其实就是用女生也就算了，他其实当时他还办那个，就像我们今天讲的成果展，就是说大家画完以后，其实还办，所以那时候就是在上海，然后那个就引起很大的那个骚动，大家就觉得说这个就是就叫他艺术的叛徒嘛，基本上就觉得说这个是当时都觉得是很猥亵。那你可以看到，其实李叔同其实在很早的时候，1914的时候，他那时候也就已经有在用，就是人体模特儿。那这也是他就是存留下来的，所以你可以看到，其实就剩图片了，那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他就是在近代西洋美术，就是中国近代西洋美术的那个就是先驱上面，他是事实上是绝对不输给像那个就是林风眠或者是刘海粟他们。这是1918。但是以前的作品，可是你可以看到那个原作都已经在了。那这是那个他后来1918年的时候剃度出家为僧，就是法名演英。那我们一般比较清楚就是弘一大师了。那他在浙江省立第一师范学校教书的时候，有2个学生是跟他几乎是就是终身也是一辈子的好友，一个就是丰子恺，那这个是刘植平。刘植平主要是在音乐的，在1980几年的时候，那时候台湾办了一次，弘一法师的书法展，弘一大师的书法展，那时候刘植平还活着，那个就是那时候两岸也已经就是已经就是可以这样往来。刘植平是亲自捧着他老师的书法到台湾来，你就知道他对他老师的那个就是尊重、尊敬然后。他们这2个的师生情谊那个就是真的，我是觉得传回佳话我们从那个护生画集也可以看。好，那我们先讲到的那个就是弘一大师，我们现在讲丰子恺丰子恺他是浙江人，然后就是小学毕业就考进了我刚讲的浙江省立第一师范学校。好，那他就在那边遇到了夏明尊跟李叔同。他毕业以后，其实那时候大概初中毕业就可以当老师嘛，所以他毕业以后，他就跟他的朋友，就在上海办上海师范专科学校，不过他其实自己在上海教书教了几年以后，他就觉得，因为那个时候从日本和欧洲回来，比如说像我们刚刚讲，其实李叔同是第一代的，然后那后面又相继的又有一些那个留学生从欧洲跟日本回来，那时候丰子恺就慢慢的觉得说，其实他跟人家比起来，他们就会觉得说，那个他好像就是一个半吊子这样子，然后所以那个他就开始就是在想说，是不是也应该要出国去读书？那因为到欧洲比较远嘛，然后语言什么的可能又比较就是门槛比较高，然后金钱也比较门槛也比较高。所以他那时候就决定到日本去，因为日本，因为第一个比较近，然后语言上面就跟中文又比较汉语又比较接近然后当然相对花费他也比去欧洲还要低，然后他就那时候，其实我在这里写游学，他基本上不是像李叔同是注册有考进去的，他是游学他就在日本游学了10个月，然后进入川端画学校。川端画学校其实是一个也是在近代应该是说东亚美术史上面非常重要的一个学校因为那个就是台湾很多的画家，包括那个黄国波老师
然后还有林玉山，他们其实都有去过那个，还有郭伯川，他们都有在传统，因为那边有学日本话，也有学西洋话，好，那很多都在那边学，有点像是补习班啦。他们要考那个就是东京美，或考他们的美术学校以前，要先进去这个补习班去补习。好，像那个就是刚讲藤岛五二，好，藤岛五二就在那边教画，就有在那边教画。好，那他就那个丰子恺就在那边，就是有学习。那在那边，在日本的10个月，最重要的是，就是我刚讲他没有真正的注册，没有去考。那他就常常，比如说白天就上音乐啊，然后下午啊，我们就去看画展啊，然后那个晚上去学英文啊，这样子哈。然后他就是有时候会去逛逛那个旧书摊，然后他在日本其实最重要的就是他看到在旧书摊。看到了竹久梦二这个画家的那个作品，他其实是先看到他一本那个就是春之卷春之卷的那个画卷，好，然后就是对他的影响最大的就是这个竹久梦二，你看一下哈，那这就是要回到我们刚刚前面讲，就是那个印刷术和插画的关系嘛，哈，因为明治末年开始，一直到其实应该严格讲到今天，只是当然明治末年。大正时期那时候是，就是说是插画的一个黄金时代，就是因为印刷工业，然后在那之前可能很多的报纸都是文字而已，很多的杂志也都文字，可是人们开始注重用图像。那像刚刚我们讲封面设计，甚至像商务印书馆，他们非常重视去请一个画家，就像我们刚刚看到的那个就是吴福店。他们非常重视去请一个就是有名的画家画一件很好的作品，因为他们这样可能会增加他们的业绩，然后所以你可以看到说这个就是在那个20世纪初期，当时其实不只是插画了，还有像海报，那个商业美术的黄金年代。那这个像插画、海报这些，其实在过去的美术史研究一直都认为它比较 low，就不像是我们现在在现场看到的立轴啊，或者是一些那个长卷，这些孤品，就是说只有一件单件的。然后，那过去一直被认为说这个就是比较，好像艺术性不是那么的高。当然，这样子的观点在这就是10几年来也开始有一些，就是美术史界开始有不同的看法。那当时著名的艺术家就从事插画或商业美术，包括你看就等到我这个我们讲过然后竹久梦二和这个就是藤岛五二另外一件作品。那这个是那个就是竹久梦二，你可以看到这个是书籍，这个其实是一个书的封面，那这个是鹿谷弘人就是也是另外一个日本非常重要的一个商业设计画家，然后。那这边就是他们的作品那这一件我非常喜欢这一件非常简单，但是这个意境表达出来，这就是竹久梦二的作品就是他1909年的时候，就是春之卷收在那个春之卷的那个小孩的葬礼念给你们念这个叶子，我如果用蓝色，可能用蓝色颜色会比较。色，这样比较好，比较好。因为这一段话是，就是丰子恺对竹久梦二的画作的一个形容。竹久梦二就这样子形容那个，丰子恺就这样子形容竹久梦二他说竹久梦二的画风融合东西洋画法，例如构图是西洋的，画曲是东洋的，形体是西洋的，语法是东洋的，非常调和。还有一点更大的特色是诗句的丰富和专写深刻严肃的人性关怀。那而且你自己看到，就是说他说构图是西洋的，可是画曲是东洋的，这点对丰子恺有很大的启发。其实丰子恺他去日本，他其实是想要学西洋画，是想要学西洋画。他那时候其实因为20世纪初年，其实在中国的画坛，只要跟西方可以扣上等号的，几乎都等于是现代，
那时候其实中国绘画面临